会第五次会议，今天这里讲述中华民国第五任特工团领导。组织团麻烦在阳明山中山楼正大门外面公告选举结果，由大会秘书长郭鹏主持。公告说，第一届国民大会第五次会议依照总统副总统选举罢免法的规定，在1961年3月22号继续举行选举大会，选举副总统。结果，林佳淡先生依法当选中华民国第五任副总统，并且经过选举大会主席当场正式宣布。这个选举结果的公告，同时也在台北市中山堂正大门外面公告。原副总统上午在国民大会选举副总统大会中，得票数超过688票，过半数以后，许多政府的官员和国大代表纷纷前往他的官邸向他报贺，其中包括张之本、曾荫权、蒋彦志、叶公超和国大代表张达平等人。国民大会上午举行的大会主席薛岳和大会副秘书长刘增林、王孟刚等三人，在选举结束以后，到达原副总统的官邸，向他报告这次选举的结果，并且向他和他的夫人道